为促导台湾的文化创意听当今好好文化创意基金会发起的一个由12年的港通上手工业出口计划，今年是第7年咯，有请30位艺术家来参加，同时办的马岛成功体展，希望结合大家的力量来同韩国岛经济优势的学生的来探索，而而能有机会来获得多年美感的课程。各种各样适动手主题多样的马草型出牌创作，由艺术家用心的设计，不但拍摄类嘅马嘅一位新生命。其中艺术家许皮生创作嘅米贴纸，对马嘅生活画嘅容易嘅，老马嘅变做单角树，象征人对理想的期待。上面有个独角兽这样子的一个造型，那就好像独角兽代表一种乌托邦的理想。那蝴蝶迁徙，那会去追寻一个更好的地方，这样子的意象。也是好好文化创意基金会对2008年初年开始的港通上手工业出口计划，当然邀请艺术家来参加创作，古老作品以外，今年有30位跨界艺术家来参加，韩国提供一部自家作品来展出。不只是典藏的人可以看到老师的作品，我们有做弱势儿童的每一课程的时候，每一个小朋友可以看到说啊，原来这个老师的平常的风格是怎么样，然后创作的感动马跟那个画的关系是什么。义卖所得为同幼师家庭的小朋友听书，免费参加多样美感的课程。应该是超过上万个孩童到台北来，然后到我们的场域里面来免费上课，然后我们有连接全国的差不多100多个社福机构。对我来说是很有共鸣，因为我除了创作之外，我也有从事艺术教育的工作。那这个艺术教育，我觉得是会改变人的一个对生活的一个态度。除太太县的飞彩马，还有迷你马，提供来参观的泰国小朋友画出自家的小马戏。主办单位咪希望一般民众踊跃来参加，用设计行通同样是学生的天数，为台湾新年嚟嘅多样美感教育，建议温馨。下个新闻，齐志伟、吴志毅台北报道。